这几天的集中300块钱是不好管了，但200块钱是好管的。突下过大雨之后，将必然有大火。今天目标已经小挣200块钱，走，出发。哎，听得懂。起火了。阴凉馍是有的嘛，20块小管的。走，下个窝子。兄弟姊妹们，有得吃了，请看。这子生得乖呀，啥子叶子这里几花红。哦，起火了！哇塞，这东西话口气有点难读。你们看，下面的还那么大，主要是得个茶儿都热，把窝子来敷的。走，下个窝子。300块钱的货不敢喊了哈，200多块钱的货有得吃喽。哎呦，好不小哎！起火，不顶了。这个你们看，本来是单胞胎的，你看整来双胞胎去了，等于多嘛？你们不看小小的多，2年石油的，50块钱有到手，还是把窝子给盖住。走，下个窝子。说上去破天的富贵，你们看，这就是3大沟，这就是公路，赶快把敲起来，这儿敲起来完了，下头的人就多了。哎呦，哇塞，轻巧儿就贴起来，哇，好新鲜！你们看，走，赶快把窝子卖走。走，下个窝子，车里，骑车都捡到了，你们看，小一点，赶快捡，哇，一抖就着，不得了，味道越下越大了，二妹，你昨天我跟爸爸喊我戴个帽子来，顺便我戴个兜兜来，你看我伞了，我装都装不着了。好的。我手机没话费了，打不了电话。哎，你手机咋呢？老是停机，你是不是流量用超了？那我跟你说，正好领了话费券，充值秒到账，划算又方便。你在哪里领的奖？就在抖音商城充值中心，点商城型充值中心或点评论区，有机会领取最高4元话费券。我也去看看，话费加起没？我打个电话给爸爸。哎，你快敲啊！这脚咋越来越小啊？起火了！哇塞，比我刚刚才大。你这就是难了。看得高级嘛，漂亮的，窝子盖头表示第一次见的。哇塞，硬是不好拿的嘛。哎，这鱼都没拿了，干脆你喊爸爸不来了，要不要二妹？我走了，走下个窝子。大了嘛？哎，我说不大的，还可以。嗨，一朵小极品，还是把窝子放盖头。走，下个窝子。过来。哎呀，我走路都带风。哪里去？哇塞，这头。哎，你颜色好啊。这天完全不得行。看来，就得那儿一朵，还是精品。阴凉馍做的有的嘛，20块钱做都要管，还是把窝子来盖的。走，下个窝子。果然是大雨之后必然有大火。今天嘛，一进到3个，绝对轻松拿下。走，我们出发去县城，看到底能管些好短期。你不要录视频哈，不要录视频。喊我就好了。多少钱点？245可能要噻。便宜点吧，我们这点地方。220。要的啊！耶，我刚刚好把车停到，那我顺势把秤给端过来，刚好要把秤端起来了。我刚好口号都不敢喊。我晓得你要喊口号，我们直接喊你不要拍。不要拍哦。105块钱，100块钱。哎呦，我口袋都没给拿过的嘛。哎呀，这盘你就自己拿一下哈。要得，感谢支持了哈。100块哦，2到3大棍。走，都盖上去了。现在已经到街上了，还是把我们口号兄弟要想生意好，别去找。大家好，我叫杆儿我，想去好个位置都走。全是宝贝儿，这个全是最好的经济货。这差不多管少了。这也不少哦，这可能7、8两瓦牌有哦。小点你买的。刚刚我才卖了200。这个几年请来看嘛。哦，我当真我自己都有秤了嘛，我得找。你看我刚刚好卖过了，我这公斤秤看嘛。这个193、190，卖你200。要得，好，要得卖几个？
中正的不是中正的，正宗货哈。走，他们从街上去转到没转嘿，位置到没好的就卖脱了，走回去了。你看是不是找这种高级货嘛？一个早上不到290到手，走走走回家。